你好，我是华仔。啊，你好。你是深深。嗯。对。嗯，你呢？西西，深深西西是吧？今宵假装一切不知，也装不懂当中意愿。来自上海的女孩深深，专业的用镜头捕捉男神们的英姿，而今年才九岁的她，也不禁激起彭于晏的童心。哎，哥哥，妹妹，不要玩了啦。假装一双恋人，假装一起欢腾，假装喜欢亲我吧。假装一双恋。今宵假装一切不知，也装不懂当中意愿。大名鼎鼎，大名鼎鼎，对不是这个鼎。情歌齐齐来一篇，无时无刻都记住掌声。除了刘德华和彭于晏，其实深深早就拍过超多大咖明星，胡歌、吴磊、于是张艺兴等，通通都是他的合作对象。摄影师，啊，是个小摄影师，特别厉害。哇，行，啊，你走。他那边给。哇，这边好好，很好看。摄影师，咱在哪儿拍啊？就是我想去这，来这这边。真的，摄影师，拍好。那我几哥哥，我想拍下你的哥哥。要带我关系是吗？对，但是我觉得你要蹲下来一点。我蹲下来，我有韧度，是不是还可以？你看那个劈叉，你看练过那个芭蕾。啊、哥哥，你的眼神是盯着他的。好。不小心按下了快门。Now I'm shaking, drinking all this coffee. These last few weeks have been exhausting. 兄弟俩可以靠近一点吗？不愧是好兄弟，够吗？够的，太可爱了。我搞笑了，我觉得好可笑，两片土堆。只剩下自己，只剩下回忆。你好 ，Hello， 生日快乐。哦，谢谢。听说你拍照很厉害。谢谢。哦，对，吃个我的蛋糕吧，今天过生日。哦，生日快乐，谢谢。你也要吃蛋糕哦。吃了呀。哦，吃了。我帮你拿着机器，你来吃一口，看看好不好吃，好吧？这次不哦，小心啊，小心啊，我的相机。好了，我帮你拿着你的吃，你好好吃。我想拍一个，就是你的头有可能是这样子的，然后就是它这里有个花纹嘛，就是你的头躺在这里，手稍微是再往后移一点。对对对，哇，难度好高的感觉。从来没有拍照拍这么听话过。好累的感觉。